盘点一生中必去的景点，美国一号公路是其中之一。作为最佳自驾游路线，朋友圈里常年霸屏，游客年龄从70、80后到90后。最近小编就看到一个55岁刚退休的老大姐，带着一家人在一号公路跑了一圈，作为给自己的退休礼物。一号公路为啥风靡朋友圈？问了些朋友，答案都特别一致。这可是国家地理杂志称它为一生必去的50个地方，随意拍张沿途照片都是明信片。神州租车发布的海外租车用户大数据报告显示，对中国人来说，当下最热门的海外自驾线路也是美国加州一号公路，碧海连天，恍若天堂。为什么叫一号公路？美国人思维简单而实用，公路太多名称不好记，没关系，他们想了个一劳永逸的简单方法，编号由西向东，由北向南，纵向公路用奇数，横向公路用偶数。西海岸这条依山靠海的公路得名一号公路。美国加州一号公路全程超过1000公里，一路沿海，北起美国101高速公路门多西诺城附近，南至渠城附近的 Dana Point 的5号洲际公路，沿太平洋贯穿整个加州。这条公路仿佛蜿蜒盘旋于半空，一路上望穿山岭、森林、平原、峭壁及海天相接的远方。自驾在一号公路上，伴着美国西岸的海风，听着太平洋拍打海岸的声音，感受大自然的洗礼，真是人生美妙的经历。每一个从一号公路自驾回来的朋友都想会找机会再去体验一趟。一号公路最佳自驾方式是由北向南，因为南下方向的公路更接近海岸线，一侧是碧波万顷的太平洋，一侧是陡峭高耸的悬崖山脉，或是一望无边的大片草地，风景美不胜收。这条路线不仅串联起美西最好玩的旧金山、洛杉矶、圣地亚哥三大名城，更是连接了数个明珠一般的小镇及观景点。蒙特雷小镇17英里，卡梅尔、比克尔、丹麦村、赫什古堡、圣巴巴拉，因此一号公路常年霸占美国最美公路旅行榜单第一名。之前因山体滑坡而关闭的大苏尔 Mud Creek 段7月底重新开放，一号公路就可以恢复全线畅通，自驾游游客可以一路饱览美丽的海岸风光。美国自驾没有想象的那么贵，由于是出国自驾，很多人心里没底，甚至认为跟国内自驾游差不多。作为9年驾龄司机，小编初到美国开车还是吓一跳，第一次根本不敢上高速，车速很快。如果你在国内市区道路上能够连续不断开到80到90公里，或者敢大气不喘上美国高速，就可以尽管自驾游美国。解决了这个问题后，再来关心自己是否具备租车条件，考虑价格、怎样付费、怎样预定、门店地址等问题。以神州租车平台为例，用户需要年满21周岁，拥有1年以上驾龄，租车时需要提供护照、驾照、国际信用卡等证件。对于大家最需关心的租车价格和手续，如果通过神州租车这类一线品牌，其实远远没有大家想象的昂贵和复杂。美国租车一般分为小型轿车、大中型轿车、豪华型轿车、标准 SUV 车组、MPV 车组及特殊车组，比如大家熟悉的卡罗拉车型，每天折合人民币才180元。跟国内租车价格相当，甚至开销会更便宜，因为美国的油价便宜很多。暑假去一号公路自驾，感受美国西部旷野美景。